好多问题你穷追下去他是没有讲明白的。所以经济学不是学术的皇冠吗？它是学科之一。哲学就是一门语言的艺术。我们今天决定把所有这些都摆到桌面上来。两位老师一直对我们开杠这个环节和一 v 一特别好奇。好看，人家有吗？管他有没有，就是非说有，所以我们特别成全他们，我们请他们来进行一场一 v 一的开杠。来，两位导师台上请，加油，袁教授加油，加油加油，炸了炸了。薛老师这个人就是特别诚恳可爱，在台下也是，但他有些观点，我就是很受不了。我所以很想跟他 battle 一场。我觉得刘老师的锋芒没有蔡康永老师那么锐利，所以我觉得还是好对付一点。欢迎各位来到这个现场啊！来来来，大家就坐，来啊，看热闹啊，坐稳了。这个两位。导师一位是哲学教授，一位是经济学教授。我们的题目呢就是，学哲学和经济学，哪个更有助于找对象？咱们俩反着说。哎，如果让他们俩反着说，就让他俩反着说。什么什么什么？反着说。反着说。对，就是说我要说经济学是更有利于找对象的。我要说学哲学更有助于找对象。对，嗯，看来要为了赢怎么 diss 自己，太好笑了吧？准备好了吗？你们要剪刀石头布来决定谁先开始，一切都按照正规的原则来。你们也要投票？投票。投完我们就坐在那儿和坐在对状态这里。教授请留步那个席。来，两位剪刀石头布吧。剪刀石头。剪刀石头布。好，徐教授，好，我先说吧，先开先告后结哈。好，我们对你们时间没有要求，红色投给薛兆丰教授，蓝色投给刘晴教授。好，那我站在、啊、正方，你就站在站上去这样。嗯，薛教授的观点是学哲学更有助于找对象，刘教授的观点是学经济学更有助于找对象。我觉得这道题目对你们两位来说有点嫁祸于人的感觉。来吧。好，薛兆丰教授开始。好，我觉得学哲学更可爱，所以更容易找对象。学哲学的人为什么更可爱呢？第一，哲学能够让人很容易就变得看上去很博学，因为连缕藏针。因为哲学总是在抽象找规律，对不对？抽象找规律，这个我们学一下就可以 pick up， 就可以学到手了。而且呢，哲学只讲究证实而不讲究证伪，他找一个事情能够说得通就可以了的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就能够说过去，这样他很快就可以变成一个渊博的人，加上一些术语。第一点。第二，哲学，它研究的是人跟自然对象的关系，所以呢，它更容易往自己身上扯，它没那么客观，所以呢，谁都可以用哲学为自己的所作所为开脱，把自己说得很好，很完美，这样呢，更容易打动对象，对不对？第三，哲学家最后没什么成果。学经济学的人，大家会说你学经济的，你再赚点钱啊。学化学的人，你说你搞点材料出来啊，对不对？你学物理学的，他们说你至少给我换个灯泡啊，对不对？学哲学的没有这个忧虑，他可以一事无成。太敢讲了，太坏了，太牛了，太牛了。依然跟他的对象说，我成长的不是我的手艺，不是我赚钱的能力，而是我的思想。
所以呢，学哲学的人更容易招人怜爱和同情和原谅。所以呢，30岁、40岁当了哲学教授，依然一贫如洗。